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贝拉财经。幺蛾子又来了，美国德州自由港 LNG 终端发生爆炸，这是就流量而言，美国7个液化天然气出口终端之一。该设施是美国第4大设施，自由港每天接收约20亿立方英尺的天然气，约占美国液化天然气总出口能力的 16%。这会导致2个直接后果。第一个，如果该设施停产，导致液化天然气出口减少，这将意味着美国国内供应增加，美国国内的天然气期货价格会下跌。第二个，爆炸可能对全球液化天然气的供应产生重大的影响，欧洲和亚洲可能会支付更高的价格，特别是欧洲天然气价格大涨。最后，这次爆炸预计将使运营至少停止3周，影响会陆续出现。欧洲央行开启了新时代，宣布7月结束购债计划，预计7月和9月各加息1次。自2014年以来，欧洲央行政策利率一直维持在负的区间，而本周欧洲央行将开始启动退出长达8年的负利率，从而开启一个新的货币政策时代。此次会议堪比美联储今年1月的 FOMC 会议，当时美联储正准备为今年3月份进行3年多来的首次加息，并在为不久之后的缩表做准备。欧洲央行利率决议公布以后，交易员上调了欧洲央行加息压注，加息预期让欧股跌幅扩大。欧洲央行表示，预测表明通胀在一段时间内仍将处于高位。接下来加息的步伐将会如何，这个备受关注，且仍存在争议。无论如何，欧洲央行从未像今天这样提供过更清晰的前瞻性指导。他们发出信号，除非通胀压力减弱，否则有可能继续提高政策利率。物价太贵，人们不愿消费。据最新数据显示，物价飙升的同时，销售额却在减少。消费者正在减少数字订阅和外出就餐等奢侈行为，这意味着通胀除了正在给购物者造成损失，还有可能给零售商带来更多的痛苦。美国进口需求也出现了断崖式的下跌。自5月24日以来，运往美国的集装箱进口量下降了超过 36%， 显示在美国消费萎缩下，零售业误判形势，导致过剩的库存高企。其次，美国消费者钱包岌岌可危，消费信心的回落也代表着消费者在支出方面会更加谨慎。美国是典型的消费驱动型经济体，消费者信心指数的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历史数据显示，一旦消费者信心指数出现了趋势性拐点，往往会传导到个人消费支出，再传导到 GDP 的增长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首先出现的将是滞胀。世界银行的经济预警称，新冠疫情和俄乌战争意味着全球经济可能处于滞胀的边缘。滞胀包括2个方面，一个是通货膨胀，另一个是指经济增长同时停止。通胀上升会轻视消费者的购买力，而需求减弱会损害企业利润，并导致公司裁员，让经济增长停滞。滞胀会让美联储左右为难，因为该央行的任务是保持低通胀和低失业率。美联储可以通过加息来抑制通胀，但如果美联储的动作过于激进，就有可能扼杀消费，并导致美国经济陷入衰退。目前，美国通胀率处于高位，但失业率仍接近半个世纪以来的低点。由于供应中断影响了产出，美国经济在今年第1季度出现了萎缩。不过，大多数经济学家预计，由于消费者和企业支出强劲，美国经济将在第2季度恢复增长。滞胀期是指通胀上升与经济增长放缓持久并存的时期，而不仅仅是1个季度，而滞胀是股票的天敌。本质上，近期市场交易的还是通胀与基本面拐点谁先来的问题。通胀拐点先来，股市相对会好；如果基本面拐点先来，则会集体受伤。无论美联储怎么应对，有一点是肯定的，错误已经发生了，其基于所谓的政治正确而无视经济代价的一味胡来，真正的受害者是普通民众。疫情后，美国基础货币暴涨，原因在于白宫开着直升机撒钱，除维系美国家庭开支外，财政支出基本毫无经济收益。在此背景下， M2 暴涨是货币泡沫，股价暴涨是股市泡沫，物价上涨则是消费泡沫。
当前的通胀是疫情中无效撒钱的结果，但不能只看到物价上涨的货币因素，而忽视通胀中的诸多非货币因素。货币宽松的钱总还是借来的，你不想还，市场逼着你还；你想赖，通胀给你下马威，只好收紧银根，提高利率。市场经济的真理谁也操纵不了。据称，拜登原本计划本月进行其任内的首次中东之旅，将访问以色列和沙特，并在利雅得与海湾合作委员会6国以及埃及、伊拉克和约旦领导人进行海合会+3峰会。但据爆料，访问时间已经被推迟至7月份，看来最高层之间还没有取得一致。有媒体指出，把腐败独裁的委内瑞拉跟君主立宪沙特的石油民主成分给加满，那么就可以继续出访了。而在之前，双方还在为拜登的历史性成功出访铺路。对于中东，拜登一度去意已决，实施中东战略收缩，促使中东国家因应美国战略调整，迎接后美国时代的到来。一个时期以来，中东大国之间互动频繁，昔日敌手纷纷主动化解矛盾，掀起了一波和解潮。中东地缘政治新格局出现端倪。在美国看来，中东出现和平的曙光，将导致美国在中东角色边缘化。因此，拜登此次中东之行任务众多。对于海湾产油国而言，石油既是经济支柱，又是政治工具。油价维持在相对高位，符合沙特等国的利益，但过高的油价又会推动页岩油和其他替代能源的发展，长期而言对其不利。从政治角度来看，沙特和阿联酋对美策略是以斗争求团结。纽约炼油大亨发出了新的警告，他说美国燃油危机将变得更糟，拜登政府正在引导经济走向衰退，而事实证明这种衰退是不需要发生的。他表示，我们的石油储量够用100年，让他们打开石油阀门，油价将回到55美元、60美元，也许是65美元，是当前价格的一半。总统一直在祈求沙特和其他产油国增加石油产量，而不是想办法增加国内产量。他表示，有人正在摧毁美国，主动限制国内生产，在政策上制造壁垒，却要求中东多产，给出的原因是为了世界环境吗？解决燃料危机的办法不是现成的吗？不想解决的话，能怪谁？昨天，拜登登上空军1号时，再次险些摔倒，被媒体暗示总统的中期选举跌跌撞撞。不过也有人表示，楼梯太长了，就不能给准备个自动扶梯吗？类似那种沙特国王专机的自动金扶梯，这次去沙特可以搞一个吗？不过拜登接下来有一个亮点，就是可以宣布战胜疫情。据媒体报道，拜登政府最近几个月里一直在研讨这件事情。如果要宣布战胜疫情，那么每天死亡的人数要到多少才是可以让美国人接受的适度死亡？目前认为，单日死亡人数不超过200，这相当于1年死亡是 7.3 万人，是官员们认为的一个可以被接受的数字。当然，这个量化概念并没有被正式列入疫情应对计划中，但至少是一个判定疫情结束的框架。注意，目前的数据就是在200徘徊，所以给拜登之后官宣战胜疫情打下了理论基础。其实在欧美，大部分人都已经得过了，连一些之前日防夜防、出门必备2层口罩的也都得了。病毒就像一个筛子，把老弱病残都筛了一遍，剩下的都是命硬的。这个呢很残酷，但也很符合自由、民主、优胜劣汰的丛林法则。虽然上面的数据听上去有些冷血，但对于更多的普通人的生活，对于当前美国经济、世界经济而言是最佳选择。纽约时报报道，美国疾病预防与控制中心更新了旅行者预防猴痘的指南，其中一条建议便是戴口罩。建议写道，戴口罩可以帮助你预防许多疾病，包括猴痘。虽然之后戴口罩这一建议已经从猴痘旅行的健康通知中删除，因为这引起了混淆，但这个建议的转变暗示了猴痘病毒可以通过空气传播，至少在短距离内是如此。自5月13日报告第一例疫情以来，有31个国家的1000多人被诊断出患有这种病毒。
美国已记录的有31个病例。之前报告的大多数病例是与感染患者或动物有密切接触的人，但是在某些情况下没有这类接触，于是空气传播成了感染的唯一解释。希望这只是个个案，要不然真的是没完没了了。苹果发生了重大转变，走上放贷这条路了。随着苹果公司进一步深入金融服务行业，公司将为其新推出的先买后付服务自行处理贷款，不再依赖合作伙伴。先买后付的服务从注册、绑卡、授信到使用只需要几分钟，与动辄耗费1周申请信用卡的漫长流程相比更加迅速。先买后付服务将允许美国 iPhone 和 Mac 用户在6周内将付款分成4期进行，无需支付额外的利息或费用。该服务将在线上和线下任何支持 Apple Pay 的商店，并通过万事达卡网络运行。到目前为止，苹果的金融服务一直获得第三方信贷处理机构和银行的支持。例如 Apple Card 信用卡依靠高盛集团进行贷款和信用评估，因为苹果金融公司没有自己的银行执照。但是无论先买后付如何快捷灵活，它在本质上依然是债务。这个也好像上世纪70年代，当时消费主义兴起，很多人贷款消费。卡特在中期选举前还进行过电视讲话，号召大家放低欲望，结果无济于事。短期来看是好事情，但如果违约率增加，将影响公司的利润。另外，美联储加息可能会推高运营成本，为此，苹果公司打算利用一家全资子公司检查信用，并向其新的先买后付服务的用户提供短期分期付款贷款。关于先买后付的其他细节，反映了这家科技巨头在金融科技行业的野心。虽然高盛作为通过先买后付发放贷款的技术发行人参与其中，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苹果实际上是将信贷决策放在内部，并利用其资产负债表发放贷款。对于财大气粗的苹果而言，资金并不是问题。今年一季报显示，苹果的总现金高达515亿美元。苹果进军先买后付市场，对已经在该领域深耕的巨头而言，无疑是一种威胁。近年来，先买后付越来越受欢迎，像 Affirm 这样的初创企业掀起了足够大的波澜，以至于 Square 母公司 Block 等成熟的金融科技公司达成了收购现有企业的交易，而 PayPal 也推出了自己的产品。这几天苹果的消息比较多，另外值得关注的是苹果造车。在1年1度的全球开发者大会上，苹果发布了新一代 CarPlay 车载系统，这可能是目前苹果在汽车领域公开的最大成果，大有借此将汽车都变成苹果车的野心。据介绍，新一代系统可以覆盖全美绝大多数车辆， 79% 的美国消费者表示愿意搭载 CarPlay 的车，这或许意味着这项业务将成为苹果的一项主业务。小鹏汽车的何小鹏发表评论说， CarPlay 是在为苹果汽车打前站，苹果有意将自己的手机生态复制到汽车生态中。第一步就是车机系统的搭建与扩散，这个是前奏。许多人都在等待苹果汽车横空出世的那一天。另外有一个潜在的负面因素，根据欧盟议会声明，到2024年秋季， USB-C 接口将成为所有手机、平板电脑和相机的通用充电端口。这意味着 iPhone 将被迫转向 USB-C 接口，以取代目前的 Lightning 充电接口。目前苹果的大多数 iPad 和 Mac 电脑已经使用 USB-C 接口，而不是 Lightning 接口，但只有苹果手机还在用 Lightning 接口。之所以坚持使用 Lightning 接口，主要原因还是因为利润，因为苹果能够从数据线认证这一块赚取不少利润。不过这个影响对于目前的苹果不大，最早也要到2023年才会发生。苹果计划在今年的新机型上保留 Lightning 接口。巴菲特投资苹果的逻辑就是判断苹果公司护城河比较宽广，产品的定价权比较稳固，用户的粘性强。苹果公司追求产品极致的客户体验，带来的品牌溢价使公司成为了印钞机。苹果目前的股价依然在高位，抄底最好等125至130美金这个区间。不过对于持有者而言，优质公司的权益控制回撤是一个伪命题，不要失去自己的仓位才是最重要的。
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经济增长下滑、利率上升和流动性下降的组合，对股市来说是不利的。目前最重要的不是要去猜指数，而是要跟随市场。市场是分化的，都说涨在分歧，跌在一致。现在这种情况下偏向于后者。投资者一直在评估美国经济的健康状况，关键的通胀报告将在周五公布。现在有很多人都在猜，不幸的是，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，我们不会对经济有很多清晰的认识，无论是美国经济还是全球经济，因为有很多事情都很难破解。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，股市有风险，投资需谨慎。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，希望有缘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